那个头顶不舒服啊，我看到一个东西，像个闸门一样的东西啊，在眼前一会上一会下，一会上一会下，一会上一会下，像闸门一样的东西啊，好像是冰山的，好像是冰山的啊，冰山露出来的那个，冰山那个面对着水的地方，嘣，掉下去一块啊。掉下去个啊，然后就显示在，我们看到的眼前就是上面平的啊，完掉下来一块啊，然后我们再一看是眼睛是平的啊，所以眼睛我们眼睛看到的是这样啊，我们的那个眼睛的那个注意力，我们眼睛的注意力一会在上面，一会在下面，一会在上面，一会在下面，一会在上面，一会在下面啊，最近几天呢啊，整个地球上温度比较高。哎，最近几天，整个温度比较高，整个地球上啊，说冰上这段时间融化了不少啊。哎，这段时间融化了不少啊，准备融掉一点以后啊，准备要在北极啊，那边会填土啊，对，那个冰没了以后，开始那边要填土啊，当然填石头之类的啊。所以呢，北极那边啊，北极那边正在那个融化啊，北极那边正在融化啊，北极那边正在融化，北极那边正在融化啊，北极那边正在融化，北极那边正在融化啊，这段时间融得很快啊，好，知道了，好，知道了啊，原来眼前晃晃的那个，头顶不舒服是眼前那个冰山掉下来啊，然后又掉下来块，又掉下来块。又掉下来个，又掉下来个，是这么回事啊！我知道了啊，好，再见啊，再见。